小小蒲公英有多少不为人知的秘密。它要一下晒的时候，小花花它慢慢它就闭上了。接连受挫，蒲公英加工成茶叶为何如此艰难？咱自己研究真是研究不透了。咱这个蒲公英吧，它和绿茶还不一样。什么样的经历让求助农户情绪失控？一个人回想创业确实困难。预知详情，敬请收看《蒲公英茶香的秘密》。哇，这一大片的蒲公英真的好漂亮呀！白色的球，黄色的花，而且你静下来还能够听到蜜蜂嗡嗡的声音，就瞬间有了春天的气息。但就是这么漂亮的蒲公英，却给我们的求助户林冰带来了很大的困扰。到底是什么困扰着他呢？咱们去了解一下。您好啊，请问哪位是林冰？哎呦，您好，您好，林姐，你好，帮小妹小林。啊啊，您好，在这忙着呢。哎，这不是收蒲公英？这个蒲公英怎么收啊？就是用这个镰刀擦着地皮割下来就行。就跟割菜一样。对对对，和割韭菜一样。那有个镰刀，你可以试一下。哦，行。然后根儿就是留在地里面。对对对，它还得再长。这个蒲公英吧，一年能长五六茬，再有40来天又长一茬。我看您这蒲公英长得也不错呀。今年长得不孬，但炒出来茶叶它不好。咱做这个事业，咱得让炒出来么以后，得比市面那茶叶要上一个档次才行。求助农户林冰，43岁，山东省济南市历城区人。求助问题：蒲公英茶品质差。蒲公英也叫婆婆丁，是多年生草本植物。蒲公英是个大家族，全世界有120多个品种。林冰种植的是东北蒲公英，它的叶片较大，适应性强。每年4到6月，它会开出黄色的花朵，并且这花朵还有非常神奇的一面。太阳越好，小花花开得越好。太阳一下山的时候，小花花它慢慢它就闭上了。太阳出来的时候，它再展开。对对对，蒲公英花就这样盛开、闭合，再盛开、闭合，周而复始。大约10天左右，一个神奇的现象发生了，花儿变成了毛球球，蒲公英的种子就诞生了。林姐，这个毛球球是不是现在一吹就能吹走了？哎，你试一下吧。我试试。我小时候最喜欢做的事情就是这个。哎，怎么吹不走呢？你看这样吹，往上吹。哦，这是有诀窍的。对对对。啊，果然是。蒲公英的种子是黑色的，非常小，非常轻，上面有白色的纤毛，叫冠毛。冠毛就像倒放的伞面，从下面往上吹，受力面积大，所以更容易吹走。您怎么想到种这个了呀，林姐？在家里我就无意当中看了一个视频，说这个蒲公英啊种植出来然后再炒成茶，哎，效益还挺好。我也从网上搜了搜，确实是它对人身体有很多的好处。啥好处啊？杀菌消炎起结节。我们这里是山区，从小呢也跟着父母上山上去拔这个蒲公英，回来包大包子包水饺，哎，所以跟这个蒲公英呢有比较深的感情。作为一种中草药，蒲公英具有清热解毒、消肿散结的作用。在过去生活困难时期，蒲公英还被当作粮食充饥。那时候可是好东西，那苦菜子都弯不着，你还蒲公英呢？那时候那也少啊，可不管它是的，挑挑那炸一下子，挑挑吃，就吃这乎的，有个苦隐隐的味儿。曾经的救命草，如今作为一种野菜，重新走向了人们的餐桌。但林冰却另辟蹊径，将蒲公英叶加工成茶叶，不仅保留了蒲公英的药用价值，口感也更好。林冰正是看中了这个商机，所以在去年投入30多万元，加入到了这个新兴的行业。可让他意想不到的是，刚开始种植蒲公英，就遇到了一系列问题。本来它就是一个野生的，它这个种子
飞到哪里它就能长，咱种的时候肯定是能轻松的。是呀，当这个事儿你去干的时候呢，就感觉到很困难了。因这个蒲公英种子撒下去以后，哎呀，这草长得比蒲公英长得还快了。哟，这怎么办呢？就得人工除草啊，因为这个蒲公英吧，它本身就是草。哎，你要是打上灭草剂，草也死了，蒲公英也死了，没办法，咱只能是人工除草。种蒲公英这么麻烦呢？对，去年你看看又赶上又雨水冷大，整个的那一片蒲公英，就是未没上头，今年又重新种的，全部都跑了。上面这有多少石兰膜？哎，石兰膜。林斌告诉帮小妹，不仅种蒲公英非常困难，收蒲公英也不轻松。把这些茎都收了之后，放到这个筐子里，然后去炒茶。不，你还得挑选的，还得摘摘。哎，对，都这样一根根的摘。这样摘的干净了，不能有烂叶子，要不然咱做出来茶叶品质不是很好。哎，你这冷干净的，这个就可以去炒茶去了。对。蒲公英收割之后，先将叶子挑选出来，经过清洗、切割、摊晾、杀青、揉捻、烘干等一系列复杂的工序，才能制成蒲公英茶。要不我带你去尝尝我炒的茶叶？好。哦，林姐，你这个院子好大啊。哎，他以前他是个农家乐，不干了，我现在把它租下来了。来来来，进来进来。好，这是咱炒的那个蒲公英茶。这是您炒的？对对对。我拿一点看看。这叶子还挺长呢。哎，对，它这个要比我们在市场上见到那个绿茶的叶子要长不少，我看着。哎，对，因为那个绿茶它叶子那个小嘛，咱这个一个叶子大概是二三十公分。那你这切好的呢？这切好就是十公分左右。哎，颜色就是绿色。哎，闻起来就是那种淡淡的清香味，没有什么特别的味道。一般这个蒲公英泡多久咱们就能喝了呀？根据自己的口感，想喝淡一点的呢，冲上以后这叶子开了直接喝就行。哦，这样就差不多了哈。你可以尝尝了，就淡淡的香味儿。对，咽下去之后稍微有一点点苦。你看我现在我这个茶叶就出现两个问题，第一个问题呢就是糖色比较淡，第二个问题呢就是有苦味儿，去不掉是吗？哎呀，这尝试了好多办法去不掉。现在你这个茶卖多少钱一斤呢？我这个茶就是卖50块钱左右，其他的人都有卖好几百。能挣到钱不？去年刚开始做，亏了不少。怎么呢？刚开始投入了30来万，你包括租地啊，然后肥料啊，但光人工费咱就出去了20多万。有人工费这么多？翻地、种、拔草，整个的收割全部用的人工。卖了10来万块钱，相当于还亏了10来万块钱。对对对。这不，我求助你们，也就是看看能给咱帮助帮助。哎，找找这方面的专家。好，咱自己研究真是研究不透了。经过短暂的接触，我发现林姐她是一个很乐观的人。尽管她遇到了很多困难，但是她一直都乐呵呵的，而且做事儿吧也很用心。她现在所需要的就是一位高手，来帮她看一看她的茶叶到底出了什么问题。乡土专家出场，能否帮求助户解决难题？你怎么琢磨的能这套工艺啊？那不得按这个茶叶的那种工艺来做吗？蒲公英茶如何冲泡味道最佳？哎，也泡的喝，也蒸的喝，也煮的喝。哎，最终呢，我就感觉的是这个方法，这个口感是最好的。最好的。哎，对对对。不要走开，精彩稍后继续。咱这全体村民都注意了哈。他是陈庄村党支部书记。这种你看你摘下来一看，你看这个种子吧，挺饱满，是吧？哎，这个的它出芽率也高。他带领村民成立蒲公英种植合作社。他还开发了各色蒲公英美味。乡土专家石英仙，山东省济南市长清区人，种植蒲公英6年，年产蒲公英茶200多吨。石老师，什么样的蒲公英茶才算是好茶呢？在外观上看，你看这个条吧，均匀，而且是呢挺细的，细均匀。对，颜色呢是墨绿色，一闻一个清香味。你看，这就是好茶。那还真是。
这个蒲公英它怎么分级啊？哎，根据这个不同的季节和咱的加工工艺，正常就是三级吧，春天第一茬的，嗯，第二茬的，第二茬，哎，和这个夏天的，哪个季节的最好喝？春天第一茬，哎，因为它这个叶子从地里待了一个冬天，营养成分呢比较丰富，黄酮类的物质含量高。蒲公英茶中的香气主要来自黄酮类物质，春茶中黄酮类物质含量比较高，所以香气更浓。但蒲公英性寒，脾胃虚弱的人不适宜喝。我给你泡泡，你尝尝咱茶。好嘞，好嘞，咱泡多少呢？一次？一克到两克之间吧，就是像这么大的杯子，刚好铺完整个底部，铺个底儿。那水呢？用多少度的呢？95度的水。泡多久呢？等它一分钟吧。啊，现在一泡开，瞬间它蒲公英的叶子都展开了。对对对，翠绿翠绿的，就像那个湖底的水草一样。我给倒上，你尝尝哈。好。哦，它这个颜色是金黄色的。哎，对。我闻起来很香，一股清香味儿。对。一点都不苦，而且回味带有点甘甜。对，是这样，石老师，我这次来呢，是因为我遇到了一位求助户，他炒出来的茶叶就是颜色鸡蛋，而且喝起来确实也比较苦，所以这不请您想去看一看哪方面出了问题。行，咱可以给他看看去。乡土专家告诉小林，要想做好蒲公英茶，首先要有好的原材料。所以帮小妹就带着乡土专家来到林冰的种植基地。石老师，你看这就我种这点蒲公英，环境挺好啊，你看看，四面环山，空气也挺好，这个附近也没有这个污染，适合种蒲公英，适合种蒲公英。蒲公英长得挺好啊。咱主要施肥料的时候，我用的是那个发酵好的有机肥。哦，用有机肥挺好的，含有机质非常的高，而且呢，它能改善土壤。用有机肥种出来的蒲公英啊，品质非常好。长得已经很好，你看从这上面看吧，你种植应该是没有问题。哎，走，我得看看你怎么挑选的。啊，我这都是一根根的挑选的那种嫩叶。对，就应该这个样，挑选应该没问题是。这要不你瞅瞅，我看看你这个加工环节，看看有什么问题吧。嗯，行行行啊，咱现在就去。啊，好，走。看看咱从这加工茶叶。哦，这还是手工炒制呢。哎，咱这是最古老的那种炒茶的方式。这是我合伙人李超。哎，你好，你好。啊，你忙就行，我看看你怎么炒的茶叶。乡土专家仔细观察了整个制作过程，他能找到茶叶品质不高的原因吗？你这个段儿不能切那么长，3公分。哦，切短点儿，切得太长了，它炒出来和钢丝球似的，不好看。如果太短了呢，它炒出来的茶叶吧，它有点和渣似的，它碎。再一个呢，切得很长了，它这个茶叶炒的过程中吧，它受热也不均匀，炒出来茶叶的品质也那个也受影响。所以说3厘米正合适。别先别切了。我给切下，你看，这么大球，这么长段，你看，3公分左右哈。对，切段太长，主要影响茶叶的外观。那林冰炒制的茶叶茶色比较浅，并且还有苦味，究竟是什么原因造成的呢？你怎么琢磨的能这套工艺？炒的茶，琢磨着做这个蒲公英茶，咱不得按这个茶叶的那种工艺来做吗？做不了这个事儿啊。然后呢，我又找了李师傅，人家做了6-7年了，做传统绿茶的。我就感觉着，这蒲公英也是把它做成茶嘛，和绿茶有什么区别？怎么着把它请来了？咱这个蒲公英吧，它和绿茶还不一样。你绿茶吧，它这个就单独的它是光叶子，它呢它没有那种根儿。咱蒲公英什么呢哈，大多数是那个根儿，两边一边是小叶，那个叶呢而且非常的薄，它那个根儿呢还非常的厚。所以说你加工蒲公英和加工绿茶，它绝对是不是一个概念的。你有温度控制吗？有啊。控制多少度？控制200度左右。问题就出在这呢。出在温度上。温度啊，必须控制在270度以上。哦。蒲公英啊，有点苦，它主要是因为它含有一种成分生物碱，把那种生物碱完全的让它给它破坏了以后，它才不出现那种苦味呢。哦。哎。蒲公英茶中的苦味主要来自生物碱，在264到267摄氏度时，生物碱的结构被破坏分解，所以在炒制蒲公英茶时，温度最好控制在270摄氏度以上，这样就能有效去除苦味。
那林冰炒制的茶叶茶汤颜色比较浅，又是什么原因造成的呢？脱硫这个过程中，你看你这个就太干了，你直接性的把蒲公英里边那个水分都已经炒没了。就是炒的时间太长，是吧？哎，对，过点有点，哎，干了就是。对对对，你揉的时候，你得完全揉的把那个汁儿揉出来，都到那渗透到这个蒲公英的这个表面上。哎，这个表面上全是汁儿的，然后你再慢慢的把它烘干，都把它渗透进去了。啊，现在是没有杏，哎，揉不出，再揉它也不出那种形状，是吧？或者想对你这个营养成分也不行。嗯，这个蒲公英和绿茶是不一样的，蒲公英叶子边缘比较薄，中间比较厚，所以平常炒的时候就多炒一会儿，结果时间一长呢，它水分少，它就炒过了。杀青之后，下一道工序就是揉捻。在揉捻的过程中，叶片的细胞组织遭到破坏，就会渗出汁液，附着在茶叶表面。这样一方面可以增加粘性，有利于茶叶外形的形成，另一方面还可以增加茶汤的浓度。但如果杀青后水分过少，揉捻时汁液流出少，做成茶叶后茶汤颜色比较浅，那在杀青时该如何把握火候呢？一翻锅，你看听见这种沙沙的声音了啊。嗯，对，是有点清脆哈。对，这个时候正好了，然后你攥一下，感觉的这个茶叶吧有点干，稍微有点扎手指，但是一攥咱们水来了就行了。哦，能钻出水来吗？这咱们钻不出来了，硬，哎，表面已经有点扎手的感觉了。行了，这时候正好了。哎，石老师，您是怎么能把这个火候啊湿度把握的这么好的呀？哎，我这也是一次一次的实验，我用这个温度做一次，用那个温度做一下，所以做出来以后呢，拿着咱的茶叶去检测去，检测出来以后是哪一个温度的，通过从口感哈，从颜色哈，还就是在这个营养成分，最终就是说是咱现在用的这套工艺。没想到石老师对这个蒲公英啊，哎呦下这么大的功夫。我一开始我就觉得这个蒲公英不就像做茶吗？像绿茶一样，这样做出来就没什么问题。结果呢，不是想的那个样。每一种这个植物啊，包括茶叶也是一样的，它都有自己的特性。要想做把这个蒲公英茶做好啊，必须咱得先了解这个蒲公英。随后，求助户按照石英仙的指导，切割时长度控制在3厘米左右。杀青时将温度调整到270摄氏度以上，控制好火后重新炒了一次。通过石老师这么一指点，咱现在炒这个茶叶，你看形状、色泽各方面都非常好，不一样了。哎，绝对不一样了。你看看，咱之前的那个就都一根接着一根的都连到一块了哈。你看现在每一根茶叶都分离的能清楚。通过乡土专家的指点，求助户已经基本掌握了炒茶的工艺，但他们现在只炒蒲公英的叶，花饼都扔了。而这些不起眼的花饼，在乡土专家眼里却是个宝贝。你得做那个花饼茶，哎，你要把它扔了就怪可惜了，太可惜了。你看看这光炒的叶，俺，哎，这叶还没炒很好嘞，还得请教老师。这个咱慢慢来啊，上我那里去看看去，嗯。我让你看看那个花饼茶怎么做出来的，然后让你尝尝那个花饼茶。行行行。花饼如何做成茶叶？它和叶茶的加工工艺有什么区别呢？花饼茶究竟是什么味道？带着这些问题，林冰对即将到来的参观充满了期待。石老师，哎，哎，你好，你好，啊，你好，你好，那个，我带你给看看那个咱加工车间去。哦，行行行，进来以后呢，咱还得这个先换好衣服。这是这个蒲公英的花饼，在什么时候可以做？花没有完全开开的时候。哎，要老了就被打了，老了就没法做了。而且是80多斤才能出一斤茶呢。不过炒出来的茶呢，口感呢是特别的好喝。蒲公英花饼茶和叶茶的加工工艺基本一样。先经过清洗、切割、风干，然后就进入杀青环节。不过和叶茶相比，蒲公英花饼茶的杀青温度稍高。进到这个杀青机里后，从进香到出来，它需要就是说是转多圈能把它转出来。这都是定好了的，这个速度也是定好了的。这是控制在多少度呀？320度吧。看到石老师这个加工厂，我真是大开眼界，全都是自动化的设备，温度、湿度，包括转多少圈都是精确控制的，这样做出来的茶品质肯定很好。等着有条件了，也得上一套这样的设备。乡土专家自动化炒茶设备让求助户大开眼界，花饼茶究竟是什么味道？
哦，直接用这个煮呀？哎，咱直接用这个蒸，不蒸，水蒸气上去，不水不泡茶，容易把握住这个浓度了。蒲公英茶还这么讲究呢？对，我也是吧，经过这个多次的这个，哎，也泡的喝，也蒸的喝，也煮的喝，哎，最终呢，我就感觉的是这个方法，这个口感是最好的。最好的。哎，对对对。没有这种壶的话，自己在家泡能泡出这个吗？味道吗？哎，它口感可能是稍微差点，要么把水控出来，要么把茶，如果容器能把茶那个拿出来也行，但是一直泡的是不行，口感就不行。哎，蒸到这个颜色金黄色就行了，看上去发亮，就和食用油似的就可以了。哎呀，太好喝了！你看，把我们都扔了东西，你竟然把它做成茶了。哎呀，这个太香了。它也不苦是吧？非常清。它这个香气就有点像那个红枣泡开了之后闻到的那种味道，然后里面还夹杂了一点薏仁米的那个味道，就好神奇啊。没想到这个花饼还能做成茶，它这个利润方面比那个叶茶还能高出来3-4倍，回去以后我也得要去做这个花饼茶。花饼茶只在春天加工，并且80斤花饼才能加工1斤花饼茶，物以稀为贵，所以跟叶茶相比，花饼茶的市场价格更高。这个蒲公英它是偏寒性的嘛，体寒的人他是不是就不能喝这个茶？他可以干嘛呀，放上点红枣，就是那种枣片干枣片，放上点枸杞，哎，都喝就可以搭配着。哎，搭配着喝，这个喝完了以后啊，把它凉拌吃菜，能吃啊，很好吃，很好吃的，咱尝尝。行。泡过的花饼茶加上适量生抽、醋、蚝油，搅拌均匀，就可以作为凉菜食用。那花饼茶凉拌之后究竟是什么味道呢？它也不苦，软软的，带点酸头，我觉得还挺解腻，还挺香的哈，香醇可口，挺好。对，你细嚼起来还有股韧劲儿。石英仙原来做建材生意，一个偶然的机会，他接触到了蒲公英茶，发现这是一个非常好的商机。2014年，石英仙当选陈庄村的党支部书记，担负起带领村民增收致富的重任。经过考察学习，他决定种植蒲公英。2016年，石英仙尝试着将蒲公英加工成茶叶，没想到卖得非常好，种植户一亩地的收入达到10000多元。那时候有个84的老太太，她领完了那10000多块钱的时候，就眼含热泪就这样跟我说，她说：“闺女，我长了这么大小，我从来都没挣过钱。哎呀，当他抓着我手说那个话的时候，你知不知道我那个眼泪啊，就哗哗的上，真是那种感触。我感觉的吧，再多的付出是值的，咱能闯出一条路来，哎，一条能让老百姓挣钱的这条路来。”林姐，我看你刚才听了还挺有感触，就是说自己回来创业确实是很困难。去年一下子赔了10几万，说实话，这些钱大半儿都是借来的。一个人回乡创业确实很难。别难过，我把我所有的我能那个么的这些我都传授给你。哎，咱们呢后期呢，咱们紧密的结合，联合成组，共同抱团，哎，把咱这个事儿呢干起来，好好好，做成个大事。好好好，谢谢谢谢。我就感觉她就像我的一个大姐一样，就是说能带领着咱来做这个蒲公英的这个产业，啊，我觉得非常棒。哎，因为有石老师的帮助，咱们会越来越大，发展会越来越好。蒲公英，一种非常普通的野生植物。通过种植加工做成花草茶，不仅满足了人们对美好生活的需要，还形成了一定的产业规模。相信在他们的不断努力下，小小的蒲公英也能铺就致富路。